现在开始啊。手打开，遇到这种数钱手法的话一定要注意啊，注意看啊，没看清楚吧，再给大家示范一次啊，慢动作，看到没有，这里它是在后面像这样折叠的，知道吧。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揭秘一个数钱骗钱的一个手法，大家仔细盯着我的手看。如果大家以后遇到数钱有这个动作的时候，大家一定要多加小心了。其实在这个时候的钱已经到了我的手里啊，出门在外挣钱不容易，大家一定要多加小心，多加防范啊。三四五，大家看看啊，教大家一个数钱的方法，谨防上当啊。一二三四五六七八，看看啊。大家好，给大家揭秘一个数钱骗钱的一个手法啊，大家仔细盯着我的手看啊。其实在这样一个动作的时候啊，这个钱已经到了我的手里啊。大家如果以后遇到有这样数钱的，一定要多加小心，多加防范啊。鲁拍全网第一实拍群社区，微信搜索鲁拍，关注后即可免费进群。